大家好，我是可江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在寒冷的冬天，孩子、老人都容易受到感冒和咳嗽的困扰，而润肺、清热、化痰止咳的饮食对于缓解这些症状是至关重要的。选择适当的食材，可以为老人、孩子提供营养，同时辅助缓解呼吸道不适。在中医营养学中，有一些被认为有助于润肺、清热、化痰的食材，它们不仅味道可口，而且能为老人、孩子提供需要的营养，缓解咳嗽、清除痰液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款汤，它被认为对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有显著的作用，而且香甜可口，非常的好喝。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被称为止咳第一果。罗汉果是大自然赋予我们的武器，它可以清痰、化痰、润肺、清肺，对于咳嗽、痰多有显著的作用。用它泡水喝，能够缓解咳嗽，并促进痰液快速的排出。咳嗽时，痰液排出是非常重要的。罗汉果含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纤维素，具有很好的温润肺部、润滑喉咙等作用，可以有效的缓解咳嗽症状，并促进痰液快速排出，使呼吸道顺畅舒服。可以滋润我们的喉咙，并缓解干燥的疼痛。寒冷的干燥，冬季容易导致喉咙干燥和疼痛，使咳嗽更加的严重。罗汉果含有的果胶和维生素，可以滋润喉咙，缓解喉咙干燥和疼痛，快速的舒缓咳嗽的症状，可以保护肺部细胞免受损害。罗汉果含丰富的抗氧化物质，可以有效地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减轻氧化应激对肺部细胞的伤害，提高肺部的免疫能力和抵抗力，达到保护我们肺部健康的作用。罗汉果表面用清水给它清洗干净，然后再用剪刀对半给它剪开。我们每次只需要用半个就可以了，再用手将它掰开、掰碎，这样更容易煮出它的营养物质哟。掰成像这样的碎块就可以了，然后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小把的金桔。金桔被称为黄金果，也是被医生推为预防感冒的良药。煮熟后再吃，每天坚持吃的话，不仅能够止咳化痰，还能够预防感冒的发生。现在也是金桔大量上市的季节，特别的便宜，3块钱一斤，香甜多汁又脆口。冬天天气干燥，喉咙容易不舒服，而且还很容易干痒咳嗽，那我们在冬季就要多吃一些金桔啦。金桔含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，能够辅助治疗咳嗽，有一定的润喉和止咳、清喉利阴的作用。此外，金桔中的维生素 C 还能够保护肝脏，增强肝脏解毒功能，促进体内毒素快速排出，避免肝细胞受损伤，减缓衰老，预防肌肤松弛和皱纹的产生。金桔果富含抗氧化物质，对于维护血管健康也能起到重要的作用。金桔含有的营养成分有理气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。它的维生素 C 含量是特别高的，能够有效地增强人体免疫系统，提高抵抗力。金桔中的维生素 A 对眼睛健康还有很大的益处，有助于保护我们的视力，缓解疲劳。金桔还有独特的香味和甘甜的口感，让人回味无穷。金桔给它清洗干净，多清洗几遍，去除表皮的农药残留。再对半切开，用牙签将里面的金桔籽给它剔除干净，这样吃起来就不会发苦啦。然后将它放在一旁备用哦。
接着我们再来准备一小块生姜。生姜不仅是一种调料，还可以制作成很多美食和药膳。生姜富含挥发油、姜纳素、姜醇等成分，姜被广泛应用于调理身体，尤其是在咳嗽方面，更是被视为宝贵的食材。姜中的姜纳素能促使人排汗、散寒，起到暖胃的作用，同时能够缓解喉咙不适，起到快速止咳的作用。尤其是在冬天，多吃一些生姜能够起到驱寒保暖的作用。因为姜它富含姜纳素和挥发油，能够刺激人体的血液循环，提高新陈代谢，帮助身体产生更多的热量，从而起到御寒的作用。尤其是冬天手脚爱冰凉的人，适当的吃生姜会让你的手脚快速暖起来。生姜还具有很好的开胃消食、散寒等作用，抗菌等作用，对于预防感冒、改善肠胃功能和止咳化痰效果是非常好的。生姜不用去皮，清洗干净，切片，然后切成姜丝，切好直接放入锅中，再把金桔和罗汉果一起加进来。接下来加入一小块的红糖，红糖配生姜能够达到很好的散热除寒的作用，同时具有温中止呕，达到止咳化痰、补气养血的效果。红糖和生姜一起搭配的话，它的止咳化痰作用是非常强的，能够帮助改善痰液粘稠和痰液增多的症状，同时对于受寒引起的咳嗽、痰多起到很好的调理作用，快速的化解痰液，让你咳得更顺畅，容易止到咳嗽。红糖生姜水还能够缓解手脚冰凉，还具有补气养血的效果。然后加入大约500毫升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将它们煮上半个小时。注意一定要多煮一会儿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就可以装碗开喝啦。这款汤一定要趁热饮用，喝完从头可以暖到脚，有些人喝完还会出一身汗。尤其是在冬天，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都可以煮给家人喝。经常煮来喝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。如果是咳嗽的人，咳得白痰，我们可以睡前喝一碗，咳嗽当天晚上就停止，第二天喉咙的痰液也没有啦，香香甜甜，特别的好吃，小孩子都特别的喜欢，我们收藏起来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